八月八日，第一季《中国达人秀》季军蔡秀晴和好男儿优质新生毛方圆首度合作的单曲《Love Surrounds Me》让爱随行，以 MV 在上海盛大亮相。虽然胖妞配帅哥这样的情歌对唱组合不免让人有些跌破眼镜，但当他们唱起这首温暖的情歌，甜蜜登台，一切的不搭调仿佛瞬间成为了天作之合。让我们在一起，情雨中愿意你我相逢，其实我的心已属于，心已属于，就快要遇见了你。 Feel love surrounds me, surrounds me, yeah。打造年度最有情调的对唱情歌，两人的经纪公司力邀华语乐坛唱作天后蔡健雅倾力操刀创作。发布会当天，蔡健雅也通过视频传递了祝福，并肯定了两位新人的表现和实力。第一次碰面，第一次合作，都他们都留下非常非常棒、非常好的印象。我觉得两个都非常的可爱、活泼，然后各自就是声音都非常有特色，然后最重要的是很努力、很用心，就是很愿意去学，各种各样的的一些小技巧啊，还是说，如果跟他们解释一些情绪的一些表达方式，他们都真的会去花时间去尝试，就是不同的。就是唱法这样子，所以这样子的歌手其实对制作人来说，就会轻松了很多。所以谢谢他们那么的耐心，然后那么的大家就是真的有一种默契这样子。所以我觉得他们怎么说，继续努力下去，真的会有非常棒的成绩。希望他们都在这个乐坛可以。长长久久，然后越唱越厉害。这首歌的 MV 全程在台湾地区取景拍摄，歌曲录制的地方正是台北专供张惠妹、王力宏等乐坛大牌使用的白金录音室。能够进到如此专业的录音棚录制唱片，毛方圆和蔡秀晴也享受了一回天王天后的超级礼遇。谈起首次和前辈蔡健雅的合作，两人都表示受益良多。那这次去台湾深感同受的就是他们教人配唱的那种方法，包括他的那种概念和理念，我觉得我这次去收获非常之大。那再加蔡健雅的，他本身就是制作人，又是创作人，那给我的一些启发和一些教导，我觉得也是很难能可贵的。我这边感受，他是一个非常细心，而且在很多我们根本就不会注意到的细节上，他会特别抓到，然后会常常会让我有一种哦，原来是这样子，就很多小细节原来可以改变很大。